是岛国第一美女，同时也是岛国最会露的女演员。一部《火宅之人》，红衣圣火，气氛拉满。九岁学表演，十七岁进影坛，凭借端庄典雅的玉女形象火爆亚洲。但松坂庆子并不满足于清纯的荧幕形象，路子越走越大胆，以一己之力开创中年富婆系列题材，展现成熟女人的魅力。今天分享的电影更有长达五分钟的无眼镜头，风姿犹存的老板娘和涉世未深的男青年，截然不同的两个人之间发生着动人的爱情故事。道顿崛是大阪最繁华的地方，清晨邦彦在天桥采风，灯红酒绿的街道只在这个时候有几分宁静。听闻女人无可奈何的叫喊，邦彦眺望远处，嘴角露出一抹微笑，下一秒一只小狗冲上来打翻了邦彦的画布，女人急急忙忙地跟在后面赔礼道歉。女人名叫真知，是附近一家酒肆的老板娘，那只小狗是她最喜欢的宠物，长得很可爱，可惜撒手没。真知追逐小狗匆忙离去，给邦彦留下一颗青芒。如此酸掉牙的东西，邦彦竟然没有流口水，因为这是他第一次见到这种水果。邦彦家境贫寒，却有个画家梦，努力考上美术大学。相依为命的母亲又突然离世，邦彦的人生进入至暗时刻，一度想要放弃梦想。咖啡店的老板铁男同情邦彦的遭遇，高薪聘请邦彦做兼职，实则像父亲一样关心照顾他。铁男找借口带邦彦下馆子，来的正是真知的小店，窗帘一撩，露出了一张绝美的容颜。邦彦惊讶得合不拢嘴，这不就是早上遛狗的那个女人吗？一杯酒下肚，女人醉昏了头，脸颊上染上了两坨桃红，煞是好看。听说柠檬是真知最喜欢的水果，邦彦返回宿舍，掏出那枚珍藏的柠檬，咬了一大口，酸涩的滋味在嘴中爆发，唾液无法遏制地喷薄而出。这一夜，邦彦品尝到了爱情的滋味。撒手没丢了，真知遍寻不得，找邦彦帮忙。那天晚上，两人跑遍了道顿崛，狗没找到，爱情他先来了。真知蹲在地上撒娇地说：“こんなに歩いて生まれて初めてや、もう立てへん。”邦彦伸出手，这是两人第一次肢体接触，真知害羞不已。よいしょやって、なんや急におばになったみたい。两人言和打闹，像对小情侣，爱情使人降智。邦彦为了吸引真知的注意，在初次相遇的天桥上表演倒挂金钩、腰马合一，装叉遭雷劈，邦彦摔了，真知慌忙去扶，邦彦却突然变脸。嘘呀，哎，なんともあらへん。うち嘘つきは嫌いや。真知有些生气，但更多的是欢喜。她已经29岁，马上就成为别人眼中的老女人了。没有希望，没有将来，邦彦的鬼灵精怪让他找回了年轻的感觉。微风轻拂，波光粼粼的小河上上演着最浪漫的爱情桥段。真知在最美好的一刻抽身离去，因为他并不满足浅尝辄止的关系，密谋着更加长远的计划。俘获富婆芳心是种什么体验？刚见面，真知就展现了他的财力。着るものでも買わせてほしい思って。え、そんなことされるのがどうしても嫌やったら。うち邦彦满脸单纯，你约我出来就是为了这事吗？真知不好意思地低下头，说出了真实意图。因为店员生病，他的小酒馆只能暂时关门，天赐的约会时机，这段时间他可以一直和邦彦在一起。完事儿还颇有内涵地问了一句，那国ちゃん6時から仕事やろ。邦彦秒懂，立马打电话向老板请假。真知十分高兴，点了一桌子邦彦喜欢的菜，当然饭后真知买单。完美的约饭体验，邦彦看起来却有些闷闷不乐。邦彦出身贫苦，父母双亡，在一无所有的年纪对美丽大方的酒馆老板娘真知一见钟情，他无法给予真知任何承诺，在确定恋爱关系之前，只能日日在酒馆门口徘徊，遥遥望一眼自己的女神。谁知那天他竟看到真知和一个老头子举止亲密，邦彦当时心碎了一地，不知真知对他到底是虚情还是假意。真知闻言欣慰一笑，看来邦彦是吃醋了，需要好好安慰。原来那个老头子是房地产商，真知曾经是个艺妓，得房地产商垂怜才脱离苦海。房地产商对真知及其家人多有照顾，真知感激他，才与他保持关系，
这些年来，针织从未和房地产商以外的男人有半毛钱关系，而邦彦是唯一一个让他心动的男人。针织捂住邦彦的手背说，那你需要。针织的话如同石子坠入碧绿的湖，在邦彦的心里泛起巨大的涟漪。针织的行为一半是生活，一半是真心，而他拥有针织全部的真心。两人手拉手路过许多家小旅馆。どこ行こう？どこでもええ。国ちゃんが決めてな。わからへんもん。うちらやっぱり片輪やね。毕竟都是头一遭，两个羞涩的人三过旅社门口而不入，终于回到了针织的小酒馆。针织对这里再熟悉不过，扭扭捏捏直上二楼。邦彦紧随其后，一双人儿倒在地上。下集继续，女人扮演推拉门。缓缓解开腰结，门外男人紧张地脱下外套。情到深处，楼下突然传来敲门声，鸳鸯受惊，瞬间所有的动静化为虚无。如此小心翼翼，因为他们是一对特殊的恋人。邦彦父母双亡，一穷二白，连学费都付不起，除了遥不可及的画家梦一无所有。而针织虽拥有一家小酒馆，却是房地产商的金丝雀。两人坠入爱河，却没有坦诚的资本，只能偷偷恋爱。万万没想到，一张线稿暴露了两人的秘密。邦彦的好朋友帖子翻看画册，无意间看到了针织的画像，当即明白邦彦和针织恋爱了。帖子痴迷桌球，最近有场比赛将会聚集岛国所有的桌球高手，想要参加这场比赛需要先支付高额的入场门票。帖子的父亲不支持帖子打球，于是走投无路的帖子把主意打在了针织身上。他谎称邦彦欠下巨额债务，不敢让别人知道，只能选择退学放弃画家梦。针织关心则乱，当即拿出大半积蓄让帖子交给邦彦。邦彦肯定没有收到这笔钱，他还是从店员的口中知道自己背上了巨额债务。邦彦异常愤怒，找到帖子要帖子澄清事实，但帖子偏不，还连累邦彦挨了一顿打。邦彦满身伤痕地回宿舍，思考该如何还上这笔钱。邦彦想了一夜，次日背着包袱到工地搬砖挣钱还债。他不辞而别，走得决绝。殊不知另一头针织也约见了房地产商，把房地产商赠送的礼物全部退还，包括那个生意不错的小酒馆。他要与房地产商决裂，全心全意地和邦彦恋爱。这天邦彦正在刷墙，针织找到了这里。针织没有责怪邦彦不辞而别，也不在乎那笔被骗的巨额钱财。他微笑着问邦彦，下班后可以来找我吗？针织用剩下的积蓄买了个小公寓，要把这里打造成他和邦彦的小家。爱上一个人会变得自卑，针织比邦彦大十岁，他赌上一切，不求白头偕老，只求和邦彦度过两年快乐时光。而邦彦深爱着针织，又怎会让他输？邦彦摇摇头又点点头，他答应和针织在一起，但不是两年，而是一辈子。故事到此结束，就是最完美的结局。但铁子和父亲吵架，善良的邦彦出于关心多停留了一会儿。正是这个巧妙的时间差，使邦彦在回家路上碰到一对男女闹分手。女人激动的刀子插进邦彦的肚子，针织对此一无所知。她准备好饭菜在桥头等待邦彦回家，身边警车呼啸而过，她爱的那个人永远不会来。